角落在跟我聊。好，谢谢师傅。辛苦你们了。下班有比较有人跟你推荐，但是无一定会选。对啊。所以伊也肯定，但变其他六岁拢会当看到。好球，三振。他的下一位学生玉珠桃。玉珠桃。统一当然是富裕刚嘛，刚刚谈的状况会稍微多一点。一好一坏，这一季147公里的速球被打在右半边，两可往前进，完成了接杀。内野安打的表现就是在第一局，这一次打得不错，在中右半边，结果承接线扑下去接起来、，nice catch。接下来打交轮到王振堂，选择第一个球的出棒，往空中打。这一次林祖杰往后退，在比较浅的外野完成接杀。狮队这边绝对是希望古林做好最好的准备之后，再让他上来投球。没错，中间方向的飞球遭到陈德宪的接杀。所以你看他古林是一下就压下来的。右半边的滚地球，陈宏基出来接球之后抛给下球补位的古林，身体旋转加上往前延伸，这个变化球被打到游击防区，林俊凯正面把球给接好之后传上一垒。会比较好一点，哇，这个又掉到了哦。古林的曲球，王振堂挥棒落空，遭到三。目的也是希望说能够更有效率的运用自己的体力，投更长一点。是这样子，没错。中间方向的飞球，未来能够累积很多很多个两百局啊。是，哇，这又打高了哈。戴玉峰打第一球在中间方向，陈彦宪已经是目光牢牢锁定在球的落点，完成接杀。打击姚冠伟目前球速是落给投手哦，接下来这个直球的对决150，用了74颗球，高果林这一棒找到了林敬凯的管区，虽然这个弹跳弹高了，不过还在村长可以处理的范围。陈崇宇往内侧蹲，还是直球，这个球往空中打，但是应该已经被锁定了。二垒手林祖杰移动脚步完成接杀，跟戴培峰还有姚冠伟。打第一个球，游击防区找到林敬凯，接球垫步传向一垒，一出局，球速来到了两好两坏。古林这个球再投，内野的反弹球，古林自己下球来处理，接球之后传向一垒，两出局，两好一坏。古林再投，打者挥棒落空，姚冠伟遭到了三振，这是古林今天的第四 K， 只被击出两支安打。这个球往空中打，中右半边三位守备员过来，邱志成看起来是最适合接球的。这个打席的第六颗球同样是往空中打，在内野的管区，林敬凯锁定飞球落点，两好一坏。这个球内野的反弹球越过了古林，后面的林祖杰接到之后甩向一垒，没有问题，抓到了第三个出局数。那呢，接下来古林我们要来跳舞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好，非常的干脆，给他一个掌声鼓励，就跳舞位置，准备哦，倒数三秒，3、2、1，Go！ 来欢迎阿嬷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音乐重来好不好？邀请阿嬷跟古林一起来跳胜利舞蹈，一起。